大家好，现在就先开讲吧，是吧？这是我的一个介绍，这个诗人、作家、日本文化学者，发表了很多文章，影评啊、诗歌啊，这个日本文化的一些文章吧。这是我的微信，就是也可以加我的微博也行，是吧？这个咱们这次讲的是岩井俊二，这个是。因为我历来讲这个日本电影，现在是都是平成年代以后，就是1989年到现在的，这个岩井俊二就是90年代以来日本电影复苏出现的，一个重要导演，他，当时在亚洲掀起了这种日本新电影运动吧，然后他就是其中的佼佼者，也被誉为印象作家。就是让中国影迷称他为日本的王家卫，他这个人也是比较多才多艺，影视编导、写作小说、散文以及绘画、音乐都颇具功力。这个他这个像《情书》啊，《关于绿洲的一切》啊，《燕尾蝶》，这是大家都如果是对日本电影对他感兴趣的人，一般都有所了解。他的这个影片一般。被誉为这种青春硬化，然后有双面性，就是像《四月物语》啊，像这个《花火》是吧，都是比较唯美抒情的。但是像这个《莉莉周的一切》《燕尾蝶》，就相对于有一些残酷青春的元素。这个他通过青春的双面表达，来抒发对青春、人性、死亡的思考和对社会的独特见解。这是对他的一个大概的评介。这个是他的一个生平，他是生于1963年1月24日，正是日本飞速增长的时期，生于这个宫城县仙台，就是鲁迅留学的那个城市。然后他很早就喜欢电影、美术、音乐，是吧？他这个采访中说，他自己说他2-3岁就对这个《欢乐满人间》和这个《神曲旅程》这个一个奇幻电影啊，留下深刻的印象。在幼儿园时期，他从仙台搬到了大阪，然后当时没有这个转到当地的学校，这个幼儿园就在附近闲逛，就是在附近的田野里抓一些昆虫啊，蝗虫之类的，就是一个内心很思索、很孤独的一个感觉吧。这也是他认为这是他最早有自己独立性的一种存在，一直延伸到自己的这个特立独行的创作。这个岩井俊二也有偶像，是吧？他最早的时候其实他想成为一个漫画家，他的姑父大家应该有些人肯定会了解，就是这个高田勋，就是宫崎骏，就是吉卜力工作室的这个著名的这个动漫导演，就是他的姑父，是吧？对他有一个潜移默化的影响。他也在自己的这个少年时期对这个漫画也非常感兴趣。然后13岁的时候，他看了这个市川昆的《犬神家一族》，就1976年版的，被电影魅力所折服，然后为以后的电影制作之路埋下种子。他也给然后2006年拍摄了这个《市川昆物语》，是对这位导演的致敬。他在很多的影片也据自己的阐述，也席慕了这个市川昆导演的很多对女性的探讨和拍摄的一些技巧，还有就是远古婴儿拍的这种类似于悬想奇幻的这种怪兽片，就像阿基拉这种，是吧？也对他这种有一种影响，是吧？就是像他这个《鬼汤》《燕尾蝶》《梦旅人》《花来世人鱼》这种空想的浪漫主义，也是从这个基点所激发的。这个岩井俊二在中学的时候也当过图书管理员，进过剑道部，是吧？他也有心仪的女孩，是吧？当然他没有什么举动，是吧？也属于暗恋吧。然后像《情书》《莉莉周的一切》都有对他的这种成长有所反应。
他在横滨国立大学时期，然后徘徊在绘画、小说、电影之间，因为他当时的时候，他想是写着小说，幼儿时期对这个画画也比较情有独钟，后来逐渐才发现了这个电影的魅力，然后发现自己的写作呀，通过电影的方式表达会更加的直接，会更加的这种细腻。然后是他拍了，开始这个投入这个，在大学时候就像拍摄这个《米娜传说》，毕业以后，1987年毕业以后就投入了这个电视行业。当然，他刚这个80年代末的90年代初的日本电影环境还并不好，就传统那种体制的，想成为一个著名导演的路是非常狭窄的，所以说他。是从这个电视、MTV 广告，各种电视就是拍摄电视节目，然后转到这个电影创作中来，这种经历也是对他的影像风格也产生了一个重要的影响，是吧？91年拍摄了这个电视剧处女作，然后拍摄了《人鱼传说》，1993年，是吧？还有就是说，《人鱼传说》就是浅野忠信扮演的，然后这个片子后来成为这个燕尾蝶的一个源头，还有就是他拍儿童题材的这个烟花受到了普遍的好评。这个片子也是一个短片儿，展现的也是非常巧妙的，是吧？然后其余的就是他94年拍摄电视短片《爱的捆绑》，好评如潮。这个1995年就是。今天咱们放的这个《情书》是吧？这是我对他的一个评价，是以含蓄优美的故事、明快唯美的影像引起坤圈轰动，是吧？今年的3月25日，等于到现在是正好20年，今天等于是多了，是吧？然后在各个网站或者是在咱国内的很多电影网啊，都有一个。呈现就是说纪念或者是这个回忆怀旧是吧？这部片子就被就是应该说有这么长时间的检验，应该已经被公认为纯爱片的这个经典是吧？就是其中有这个阐释了生命和爱情的意义是吧？这个影片笼罩着这个丝丝愁绪，通过回忆与现实推动剧情，加上倒叙插叙的运用。演绎着一种无法言说的神秘之美。96年也是他创作高峰的，就是他拍摄了以精神病患者为题材的《梦旅人》，也是个短片儿，在柏林电影节获得记者评审委员会奖。然后就是拍摄了这个第二部小说，把《燕尾蝶》搬上了银幕。这《燕尾蝶》就是咱们下次讲的放的。然后98年由宋公子主演的《四月物语》。也是一个短片儿，一非常纯美的短片儿。这个岩井俊二最新的动态就是从这个04年到现在，没有太大的举动，是吧？有后边会讲，他也有一些社会活动啊，反核啊，就是拍着311纪录片儿，是吧？这是他最新的一个动态，就是这个应该是2014年9月。他为日本最大的免费打工招募杂志《Town Walk》就小镇青年是吧？拍摄了3则动画。这个《Town Walk》是日本免费人才招募杂志，就是各大便利店都有吧。在日本，年轻人打工的时候都知道这本杂志，都是好多是从他这里看到一个这个招聘启事的，像。这个《花与爱丽丝》杀人事件就是一个动漫，他之前就是说他也是经过这么多年自己动漫的梦想，就是应该是有一个真正的实现，然后就是也是由他的这个《花与爱丽丝》的这个片子延展出来的，然后是讲述了一个小小的这个最微小的杀人事件吧，然后等于是
今年的2015年2月份公映，就是上个月。但是现在咱现在没在国内还没有看到这个片子。然后这个配音的就是声优，就是原来主演《花里爱丽丝》的这个苍井优和铃木杏。这个是一个苍井优的一个介绍，是以很多的女生是吧，把她当成一个文艺三女啊什么的一个偶像吧。她拍了很多的片子，她是从岩井俊二的电影中起步的，像《关于州》《莉莉周的一切》呀，《花里爱丽丝》。她其他代表性的就是《料理仙姬》啊，《扶桑花女孩》啊，《蜂蜜与四叶草》，就是这个图展示的，喜欢痴迷抽象画的文艺女生啊，扮演的这个角色是吧？这个岩井俊二的电影音乐，他最早最初期的几部片子，像这个《烟花》呀，像《爱的捆绑》啊，后来的《梦旅人》和咱们这个今天看那个片子《情书》，都是由这个这个核心人物为绝川丽美是吧？由他们这个组织这个乐团来合作完成的。这个乐队还为这个《大林宣言》的青春片《两个人》和这个像这个日剧《妈子》是吧？和这个芦田爱菜演的《三间幼儿园》做配乐。这个大林宣言也是日本非常重要的一个导演，就是经常，其实他是这个日本穿越电影甚至穿这个幽灵电影的一个前沿人物。咱们玩穿越是在本世纪初吧，人家70年代就开始了，就是这种那个，大家可以这个搜索一下他的片子。乐队等于是有两种风格是吧，收拾一个是氛围音乐，一个是 New Age 就是新世界。然后当时80年代这种音乐非常风行，像机神、坂本龙一啊、喜多郎啊是吧，这种新世纪音乐在国际上亚洲都是非常风靡的。然后这个乐队也结合了很多特色，像这个也吸收了这个民族特色，以及融合了西方古典音乐的这个功底，谱出这个旋律是优雅清新、朗朗上口。这个情书这个电影中的这个音乐，就是说它营造这种纯美近乎于虚幻的场景，使用了这种弦乐器独奏协奏啊，配上钢琴电子合成器的运用，比较理想的一个效果。大家刚才看了以后都有一个感受。这是后来跟岩井俊二合作的，也是一个音乐家叫小林武史，他的这个和这个岩井俊二合作的主要就是《燕尾蝶》和《关于莉莉周的一切》啊，这个也证明了这两部片子的电影配乐也是非常成功的。后来两个人又合作了这个《绷带》是吧，由这个当红偶像池西仁，也是根据这个小说改编的，拍这个人气乐队的一个乐队成员的成长的一个影片。这个是岩井俊二是吧？刚才说岩井俊二多才多艺，怎么多才多艺了？他从小兼职画画以外，还自学过钢琴与吉他，热衷于创作。像小说《华莱士的人鱼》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他研究花10年时间研究各种资料，然后写就的一部科学幻想小说，信息大而详实，律政非常严密，具有可读性。像《情书》《燕尾蝶》《关于莉莉周的一切》都是先有小说后有电影。像短片《阿丽塔：话语爱丽丝》是他绘制的电影故事版的书籍，像《燕尾蝶》也是故事版，就很像一个漫画书了，就是加入他很多就是展现他漫画的一些这个天赋。《四月物语》的吉他伴奏与钢琴配乐也是他那个创作演奏的，纪录片《石川宽裕物语》也是在原创音乐，也是他创作的。就是说他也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音乐创造者，但是他做的音乐应该说是水准算不错，但是要比起这个刚才说的绝川丽美的这个《Remedios》以及小林武史合作的时候那种这个情态吧，还是相对逊色一些。
这是我一个判断，在艺术水准上和专业的这个作曲还是有一些差异。这个说的是这个岩井俊二的一个经历，是他怎么发展起来的，是吧？毕业以后，86年毕业以后进入有线电视网，然后与音乐电视节目制作，然后在这种低预算高强度的这个工作安排上，让初出茅庐的他颇为受益，然后身兼数职。进入90年代以后，他除了拍摄广告、音乐、电视，还有就是说，他91年在关西 TV 放送发表了5部短剧，就是《国民剧集奇世界奇妙物语》，他做过2次监督。然后是这个92年是富士 TV 放送的《厨房特辑》，是吧？还有就是那个《厨房特辑》另外的2部片子，就是《鬼汤》和《炸龙鱼》，这都是他的一个探索期。他拍出了这个3部风格迥异的电视电影，是吧？像《煎汤》《小京》似的，《鬼汤》童话似的，这个《炸龙鱼》是西部枪战与悬疑，是吧？然后他的这个这些积淀吧和这些经验，为他以后就是说这个所谓的咱们今天看的这部《情书》，是吧？这个提供了一个根基。然后他这部片子就是说融进了这个村上的情怀，村上春树以石川昆的角度描摹女性的点滴，而新的一种多重视觉的体验出现了。又重演了80年代像原田知世啊、药师丸摩子掀起的已经渐退的宠爱电影风潮，就是说这是他的一个像情书的这个创作源头，这个也是众说纷纭吧，这个是一个综合的一个评价，说他这个来自村上春树《挪威的森林》，就是情节的思想基础和构架，然后是对自己失去青春岁月所做的缅怀性质的作品，像这个《侄子》也是这样，是吧？大家如果读以后会有一个感受。然后这个1959年那个铃木清顺的同名电影《Love Letter》，是吧？和这个岩井的这部作品有类似的地方，只不过这个是两个相貌相同的女性，渡边博子、藤井树，是吧？女藤井树。这个是他这个藤木林清顺是一对双胞胎兄弟，结局也是意想不到的，这也是情书。还有说跟基斯洛夫斯基的维洛尼卡的双重生活也是他的灵感来源，但是现在咱来说来探寻这个没有什么实际的意义，就很多文学作品和这个很多的这个电影作品它的母题都是一样的，你比方说非得要论证莫言和马尔克斯有多少，是吧？学习多少，是吧？还有就是这个林白学了多少博尔赫斯，是吧？这个都是，但是他创造了一个新的样式，将自己的经历和情感进行植入，经过20年的淘洗，作为纯爱片的一个经典。这个是他与风川月司相遇，是吧？这个93年。因为著名前辈女演员陶锦勋而认识了这个风川叶司，与她初合作是刚才说的94年的《世界奇妙物语》冬季特别版的一个首部短片《疯狂的爱》，也是采取了电视摄影机与胶片摄影机共用的一个方法，在色彩整体氛围上下了很多功夫。后来95年的时候，岩井和风川叶司这个筹划了《爱的捆绑》，也是独立电影的方式，开始是自筹资金拍这个40分钟左右的这个胶片短片电影，风川又请来了这个他的朋友，就当红的偶像山口智子来和他合演助阵，在这个资金短缺的情况下，申请到了这个文化厅的辅助金，辅助的这个在这个富士电视台然后放映吧，这个也是缘起，也是跟于山口智子拍摄的一套和捆绑的写真集有关，就岩井俊二根据这个出发点构思写出剧本，就拍摄了这个《爱的捆绑》这部片子。这个像《炸龙鱼》是刚才也说的这个短片，以及新加盟的这个摄影师这个朴天生，
实际上有很多电影都是他作为摄影师来出现的。这是 Mendius 刚才说的，就是刚才他那电影这个配乐是吧，和这个岩井俊二的制作以及总体协调配合和这个创意结合，形成了一个铁三角。这部片子这个获得了94年十佳影片第三位，丰川叶司也获得了一个最佳男主角的一个奖项，就是以此为契机，这个岩井俊二正式踏入了胶片长片电影，就是今天咱们说的这个《情书》。他在这个影片中扮演渡边博子，就是中山美穗演的那个角色，后来那个恋人叫秋叶茂，小心翼翼在旁边的守护，帮助这个博子等于是走出情感的困境。这个岩井俊二他的影片，他其实也跟其实没有，当时好像也没有什么岩井女郎之说是吧，有这个某女郎，但是他像石之玉和也发掘了很多明星是吧，咱们那个前几次讲过他的，因为和他合作而逐渐闻名的明星就是前野中信，与他的前妻恰拉是吧，还有这个奥莱惠烟花是吧，中山美穗就是情书，还有这个百元虫这个帅哥是吧，松隆子就是岁月物语，伊藤步就是燕尾蝶是吧，还有苍井优是吧，就是花园爱丽丝，都这些明星为这个影片添彩，但是他们也是在和岩井的合作创作中这个发掘了自己这个内在的潜质。而目前在观众影响力比较大的就是中山美穗和苍井优了。这个中山美穗是85年以偶像身份出道，以青春形象红得发紫，可是过了10年以后已经是1995年了，她的人气已经在下滑了。然而在这个情书中，由于精准地把握了两个完全不同性格的角色，令人耳目一新，她诠释得非常到位。情书要求表现就类似挪威森林中直子这样内心复杂婉约式的人物，这个岩井俊二发现，其实他发现这个中山美穗现实和电影中的这个感觉是不一样的，但是他现实中的某些感觉倒是和这个电影角色是非常搭调，而且是正是他所需要的一个状态，就是告诉大家你用本色的演出或者是就是表演就可以诠释就可以了。像生活在90年代的这个女藤井树和这个渡边博子，她还是像80年代原田知世和这个药物师丸博子引领的这种清爽的短发。你看，但这个我选的照片不典型，电影里都是她的一个短发，是吧？充满了一种怀旧的气息。女主角的纯情形象与情怀，这个是和90年代其实有一个反差。90年代已经非常现代。像另类啊，新人类，就是随着新世纪都出现了，逐渐出现了，而这个应和了当时对旧时代这种符号化印象的一种迷恋，和这个岩井俊二塑造的这个角色与时代不形成反差，深受这个观众喜爱，也掀起了对这个旧纯爱文化的这个风潮，又陆续的也有很多的片子出现。这个说的是刚才说的他这个双面表达，这个有唯美的也有残酷的，像《情书》《岁月物语》《花野爱丽丝》都是纯爱的电影代表作，所以反面就是《残酷物语》是他这个浓墨重彩的另一种类型，是吧？在《情书》中，这个藤井树遇山难而死的这个悲痛心结，但整体还是透露出非常柔美和浪漫的气息。有一种对方内敛的一种情调，这个也是类似于像村上春树的这个里边的直子一样，徘徊于阴阳两界，驻足于过去的一种状态，但是经过一连串巧妙情节的安排，升华成为一种理解与释怀，和这个一种应该现在来说就是有点治愈的元素了，是吧？后边会讲这种处理方法还是独具一格的，这是他的展现很多方式，是吧？白窗帘、霓光的脸庞、暖意融融的工作室，是吧？还有大片的樱花，就是大片的樱花就是《岁月物语》了，这是它的一个视觉的因素。这个霓光的脸庞就是这个百元虫站在那个
白色窗帘是吧，那个镜头是吧，都是他的一个一些精彩这个精彩的时间是吧，这是他的摄影美学，什么逆光前景深跟拍多机位是吧，他选择了很多的方式，然后这个通过这种跟拍以及符合人眼景深的大光圈描写，这个视角切换把观众牢牢地吸引住，而不是坐等观众的关注，他的这个影像和观众的沟通还是非常直接而且是非常有效的，这个他的尝试获得了成功，形成这个严谨独特的这个电影美学，而且他这个风格也跟他原来的这种电视的视角以及拍 MV 和的好多的这个元素都是有一种结合，就是说这个著名的这个电影评论家叫四方田犬言，他是说评价就是代表了录像业界参与电影制作这一时代趋势的导演，说岩井俊二对吧，这是绿洲的一切，这是刚才咱说的这种残酷青春校园里的这种事件吧是吧，校园暴力什么援助交际杀人这些难以接受的这些现实抛洒给观众是吧，这就看出他的很多的这个双面性，其实他之前有些片子也是有的，像扎伦雨夜杀不死的男人啊，还有就是像爱的捆绑，你看的是纯美，但是这里边通过捆绑来救赎一种疯癫潜伏在光怪陆离的影像下面的这种感觉也是让人很心碎的，这个像梦里人也是双面特质，又有唯美又有残酷是吧，就是拍这种精神病院里的人是吧，而且这些小孩一样纯洁思想的精神病人却语出惊人，他们反而是非常纯洁的，他们也非常的能够洞悉社会，然后最终也免不了被毁灭的下场，你想想一个正常社会执念连这个精神病患者无所顾忌的精神病患者都束缚住了，这难道不残酷吗，这个是他的一个特点，也是成人童话是吧，这是我一个评价，像中岛哲也应该叫黑色童话，大家有可能这个看他的告白之类的，像他也是通过这种摄影剪辑配乐的制作功力，如果是拍出一种纯散文意象的电影绝对不会受到这个太高的评价和太多的知名度，但是他有这个独特的故事架构，他的叙述手法和角度融入了这个自己独特的电影美学，就是说已知有他自己构建的这个自己的这个成人童话的一个系统，是有这个偏现实的，像《情书》《四月物语》啊，《花与爱丽丝》，也是置换到这个与现实脱节的一种状态，然后这种强烈的戏剧性冲淡了故事本身的这种真实性，然后他这种产生一种意料之外情理之中的惊喜，然后岩井俊二的这种经过视觉听觉的包装以后达到一种成那个游离于现实但是理想现实的状态，也让年轻人就是说有更多的共鸣是吧，所以才这个备受推崇，这个是说他这个2004年岩井俊二这个他没有片子什么问世是吧，下边讲的是他311以后他拍了这个311以后的朋友们，就生在灾区仙台的他访问了20位专家和演艺界人士，就探讨这如今核能为什么是日本人摆脱不掉的一个梦魇，2012年他拍摄了电影特辑电影将继续向世界敲响警钟，就是警示这个核能灾害危险的，还出版了小说《守护庭院的看门犬》，以核电站发生意外为背景，这个也是说这个核污染吧，它转向了这种社会关注是吧，然后说他这么多年一直应该很长时间那个没有出现这种长片吧，就是这种剧情片，然后也有是就是说有很多揣测是不是，当然说咱们刚才看了是他开始在这个动画片领域开始开拓，也然后
就是说咱们也期待它有更多的发展。这个是这个片子的一个关于名字的由来。这个两个人就是说这个小樽呢是日本被誉为这个最浪漫的城市，其实它的原因跟情书有很大的关系。这就是这部片子给有是因为就是情书，有很多人知道了小樽，就到那儿去旅行啊，是吧？然后故事的发生地就是说也是以这个小樽为原点，是吧？然后这个渡边博子就是发现这个藤井树的地址去投信，然后和这个女树构建立成这种通信的关系，开始就是说进行这种回忆，就是女藤井树开始想象中自己噩梦的三年，是吧？还并不是像她想象的美好，都是因为两个人是共同的名字，是吧？然后念到这个老师点名的时候，是吧？还有就是说图书管理员念到这个藤井树爱藤井树的纸条，这产生了很多的尴尬。这个在女生心中，就是说女藤井树心中啊，并不是一个温暖动人的回忆。这个像还有这个就是说这个男藤井树由于这个试卷，他们两个人是由于这个名字产生一种本能性的抗拒，这对这种关系吧。然后到这个自行车棚去等待来换这个发错的试卷，还有这个男藤井树，就是白岩松扮演这个角色，也不认真工作，是吧？而是乐此不疲的从他人借阅的手上填写借书卡。还更可恶的是，就是跟他上学的路上骑着单车，用纸袋扣在他头上，就是搞恶作剧，是吧？然后跑了。其实实际上，这个他之所以这么做，就是要引起自己心仪女性、喜欢女孩的注意。这个，我给大家提一个问题，就是说，大家看完这个电影以后，是觉得这个女藤井树对这个男藤井树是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这个两个人有没有感情？他是不是这个真正的，就是说对他产生一点点喜欢呢？树对男树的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情愫，是吧？这个，而且是两人在不断的交集，比如说一块儿的这个类似于打扫卫生啊，在图书馆里，是吧？是他有没有这，就是说他这个大家是怎么看的？是他有，就是情感上，难道就没有一点这个触觉吗？我觉得还是有的。因为这个藤井树最后选择的这个图书管理员的工作，还有他这个就是在得知男藤井树这个就是已经死了的这个消息从老师那儿得到的，他也是很受震动。而且他那个在就是男藤井树转学之后，那个回到女藤井树回到教室，发现他已经转学，愤怒地把那个花扔到地上，实际都是一种发泄。而且男藤井树在跟女藤井树说节哀顺变的时候，他的表情也是一个非常暧昧的表情。最后他翻到那个就是书签的背后是一张画像，他的心里我觉得这个情愫是被唤醒了。应该说他这些年倒是没有感觉，没想起这段情缘，只是最后被唤起来了，还是有感觉的。你说的有一定道理，就是说我这个跟你的阐释有一些类似的，是吧？就是说他其实当时是这个少女的时期，他有他的情愫，像白岩虫在这个图书馆看书的时候，是吧？他的这个注意力其实是在少女树的身上，看到这个窗帘后这个少年的模样，他也就是他羞涩的低头，也映射了少女树这种萌动的这种女性的这种心理，是吧？这个卷子搞作后，在车棚等了几小时，这个昏黄的自行车棚，他就是说，比如像这个男藤井树说这个
break 怎么是 是过去式 broken， 这种啼笑皆非的这个场面，还有校运会他喷里就是说南树在拼命奔跑的过程中，如果是他不担心的话他也不会那么乱快门，就是说他们若有若隐若现有这种感觉和，但是他是有点有一些后知后觉，并没有那个属于比较被动式的一种这个动态吧。然后这个最后看到这个这帮这个学生把这个借书卡，等于是他看到了这个他的画像，就《追忆似水年华》这本书嘛，是吧？他也这个微红了脸眶，就是有一些哽咽吧，是吧？两人也是当时就是也是耐于同名同姓的尴尬，把这个好感也隐藏了起来。其实实际上是这种若有若无的一种感觉，而这个女树有一些后知后觉吧。这个说的是情书里边的这个生死观，是吧？这个藤井树，女藤井树的家庭，她的父亲的死，其中不是有她父亲因为这个感冒得了肺炎而辞世吗？是吧？然后这个她是老逃避这个事情，就是非常冷漠。其实实际上她是一种内敛的这种性格。这个女树得知这个男树死亡以后，也穿插了这个少女树参加完父亲葬礼，在大雪中奔跑。也是反映了这种这个对死亡态度的一种悲痛和沉郁，其中不是有一个镜头就是雪中的这个红蜻蜓，是一个在这个冰上，是吧？是一个非常难忘的一个画面。这个是说这两位女性的这个像这个性格的特点，一个是博子和这个女藤井树。这个博子对这个秋山的表白是任其自然的。那就是说一般在这个影片中主动的但是都没有什么好的下场，像其中看这个投递员总想跟这个女藤井树约会，这个女树就根本就不太理他。还有这个像男藤井树表白的那个纪子，就是那特别怪的，是吧？在那个还图书室什么的，是吧？也是遭受了一个隐性的拒绝吧。然后这个像这个秋山，是吧？这他与博子恋爱的时候，这个博子反而也是处于一种被动的地位。他虽然是后来得到，就是说两人有这种恋爱关系的时候，还是一直没有得到他的心。这里边就是说，岩井俊二在这个构思的时候特别注重这种内敛和含蓄。他这个爷爷从丧子之痛的自责的阴影中走出来，充斥了生活信心。这个母亲也疑是对爷爷误解产生的怨意，就是咱们看的是那个爷爷这个背着这个女藤井树到医院，是吧？原来他在这个过程中把他原来说是说他也是非常努力的，是根本无法挽救的一个结局，而不是说像他这个女树的母亲想象的一样，是吧？是也是得到一个什么吧释放，而就是说这个有点类似于这个日本人的这种缩小意识，他对情感的这个都是内敛而含蓄，不是那么张扬的。这个是男藤井树对博子是否有爱，这也是提问，先不让看就是说大家看看这个，比如说大家看完这个电影以后，是吧？就是说有的人就说这个经过这个波斯抽检，就是渡这个博子去到小樽，然后两人通信，渐渐的这个意识到了这个原来这个他的这个就是男藤井树喜欢的却是，是吧？他这个同学，是吧？这个有的人说是不是这种就太残酷了，是吧？这个他难道男藤井树是不是等于是不爱他，是吧？不爱这个渡边博子，还是说其他什么情况呢？就是这个男藤井树到底对这个渡边博子的感情是什么样子的？男藤井树对这个渡边博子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感情？是
是不是一个替代物，还是一个这个内心也是有爱的，或者是一种延伸，是吧？那个没人，那个有没有那个女生？那是直接点了，直接这个还是我说吧，是吧？我认为是这个男树，就是说对渡边博子和这个女树啊，这种两对这个两段的爱情是重叠，是并没有什么太强大的冲突的，是吧？这个男树对博子是应该是有真正的爱情的，是吧？因为这个最起初是因为相貌对他注意，是吧？然后这个但是时间长了，他对这个女树和博子不分彼此了，然后应该是他对这个女树的爱然后持续延伸到博子的身上，是吧？然后就是一个爱的延伸，两者是互相并成共体的，是吧？根本就不存在说他对这个女树单方性的这种爱啊，他还一直是爱着这个那个女藤井树，但是他要是爱的话他去找呀，是吧？他就一种延伸，物事时宜嘛，是吧？再有一个就是说这个他是也是借这个博子来表达对树的爱，当博子在高声上呼喊这个你好吗我很好，这个女藤井树也醒来，也是这个说这个台词，是吧？两者交叉并成，其实实际上镜头传递着两段感情是并成的，更确切是共体的，是吧？这是其中的一个侧面，但是还有另外一个侧面，两个人是并成但是不是共体的，是吧？就是说两段感情也存在着一体性，是吧？像这个博子与这个男藤井树的这个爱情，这个博子向他求婚，两个性格含蓄的人，博子却是主动的，是吧？这个男藤井树和女藤井树的这恋情，两人都非常羞涩，但是这个男树实际上他还是隐隐约约传递了自己的感情，这个也是算主动方，而这个女藤井树却没有相应的回应和了悟，就是非稍显被动吧，他甚至并不愿意承认爱慕的这种存在，是吧？这种有趣的关系，就是导演就用了很多一组有趣的镜头隐喻，是吧？这个其中就是这个镜头嘛，在这个小樽的街头，渡边博子喊这个藤井树的时候，女藤井树茫然的回头，然而他不知道是谁，而这个渡边博子知道是哦，就幡然悔悟，就立马就知道哦，原来这个就立即明白那个男藤井树为什么会喜欢他，心里有一种这个怅然若失。这个女藤井树这种什么也看不到的这样情景，就是让人想起了这个基耶斯洛夫斯基这个维洛尼卡的双重生活，就两个维洛尼卡会面也是这个状态的，是吧？擦肩而过的这种效果和这个镜头就产生某些时空和感情上的这种建立的效果，是吧？这两个人还是不同的两个人，刚才说的是他这两个人能合二为一，这个说两个人在某一方面他还是有他的一体性的，是吧？这个是说这个电影的这个治愈元素。这个情书对这个电影的描述还是细腻温和的，在这个爱情也将这个对生命亲情以及这个生死亡啊都进行生动的诠释，这几者之间并不矛盾，然后女树对爱情的不寄望使她对生活亲情也充满了淡薄，但是她从记忆的书堆里找到爱情的踪迹，就慢慢感受到身边人们的温暖，这爷爷的这个守旧不离开那个房屋也不代表她退步，反而是一种眷顾和包容的这种象征。博子也在对远山的呼唤中寄去了对男树的怀念，从此他也经过和这个女树的通信呢，以及这次就是说寻找之旅吧，也找到了自己未来的方向和这个停靠的港湾。这个说博子
敏感的意识到写满情书卡是藤井树，应该是女树的名字，就是中学生带来这个追忆似水年华这个借书卡，是这个秘密的揭示，就是刚才说的这个少女树的素描。这个羞涩的这个男树对这种方式对少女树的爱慕，这个是东方独有的，就是女树此时欣喜如风，感动不已。其实他其中有个镜头，他写个信也不准备寄出了，这已经就是他个人的美好回忆了，他要深深的这个埋藏在心里，留到一生和追忆，是吧？这个影片就最感动人的就是这个博子和这个秋叶陪同下到这个南树遇难的山前呼唤南树，大声说出自己的心中的思念，你好吗？我很好。这个经过这个三年以后，博子也彻底摆脱了南树死亡的阴影，给深爱的这个他的秋叶以完满的爱。而刚刚从死亡阴影中走出的这个女藤井树也在回答我很好，也标志着他摆脱了家族死亡的阴影，开始了新的生活，是吧？父亲不是死亡吗？是吧？这个说这个岩井俊二情书的意义，就是为什么他能够成为一个经典，青春片的经典，是吧？他在情书展现的这种展现的这个极富生命力的故事创造能力啊，岩井俊二，以及这个宛如乐章般柔和舒缓的镜头语言，岩井俊二也不故作玄虚，就是很细心的将故事氛围精心的植入。情书这个故事和电影之所以感染人，是源于故事中对爱情的解构，是吧？每个人都有一封情书，而每个人都能从情书看到自己初恋，看到自己的这个青春，每个人都能够情书里获得一些爱的感悟。虽然这个电影仅仅只有2个小时，但是现实生活中的情书每天都在上演。一部经典的作品，它的理念是可以在任何时代被无限复制的，这就是这个片子之所以能够感动人的原因，就是这样。那就谢谢大家。